1000年前的日本人和现代日本人都吃同样的大米，但是这1000年来，不同时代的吃法却完全不同。作为一个贫瘠高压的岛国，不同食材被引进日本的时间点都不同于东亚大陆的其他地区。很多时代，日本政府对于伙食甚至会有严格的规定，也就形成了独特的日本饮食文化。今天我们来聊聊日本人在不同的时代都吃什么。这里是花散里，喜欢这样的内容，记得先点赞订阅哦。日本贵族时代的代表自然是平安时代，但是平安时代虽然还是皇权时代，却也是武士崛起的时代。其原因在于律令制的崩溃。曾经由遣唐使带到日本的租庸调制越来越难以为继，取而代之的是年贡制度。整体来说，新制度的税役负担要比曾经高得多，并且平安时代多次与虾夷人发生战争，每次都会临时收取战争税。同时，土地制度的崩溃使得平安朝廷暂时下放了圈地的权利，出现了大名田赌浮浪这种佃农关系，底层农民所受到的剥削越来越重。总之，平安时代的普通民众几乎就是生活在极贫状态，这种状态维持了几百年，要到镰仓时代才有日本平民可以期待温饱的世道。而当时的饮食文化，虽然几乎全日本的农民都在种大米，但是能吃上大米的都是贵族和富裕阶层，而绝大多数普通民众的主食是杂粮，比如小米和粟米。杂粮除了口感不好、味道清淡之外，卡路里也很低，其实并不太适合作为主食。但就算是杂粮，供应也并不充足。当时日本人通常都要将杂粮浸泡发酵，以增加少得可怜的粮食的体积。平安时代，平民的下饭菜主要是煮熟的葱和各种当地挖得到的野菜，虽然偶尔也会做菜汤或者是鱼汤，但是当时日本人还没有日常喝汤的习惯，而庶民能够接触得到的调味品基本就只有盐。平安时代的日本还是一天只吃2顿饭的，由于当时日本人不仅吃饭次数少，而且吃的东西还没什么能量，能够提供营养的食物都不能日常吃，所以平均寿命很低。当时日本人的平均年龄不考虑夭折之后，一般推测也仅为30岁。而平安时代的贵族不仅可以吃大米饭，而且可能是接下来几百年间蛋白质来源最丰富的一群日本人。平安中早期还没有不吃陆上动物的习惯，当时平安贵族的一餐会包括猪肉、鱼肉、大米、蔬菜和甜点。不过当时的调味品非常有限，日本也还没有形成料理文化，贵族吃这些东西也就是煮熟或者是烤熟之后蘸着酱油和盐巴吃掉。平安时代的顶级贵族们则有着自己的饮食文化，享受着非常奢华的饮食，这是因为当时日本贵族中认为生活习惯越接近中国人越丰饶，所以大贵族在饮食方面也会模仿隋唐贵族。在平安时代初期，日本贵族们的生活方式不仅在各方面都如同中国贵族，当时日本与唐朝还有密切的官方往来，日本为了学习唐制，把姿态放得很低，要求各地贵族们都需要熟悉中国的礼仪，以免在迎接来自中国的贵宾时失礼。但是遣唐使制度对于日本本身来说，其实压力是非常大的。任何时代天骄都并不多，日本定期挑选优秀人才，踏上路上就有1半死亡率的旅程，这必须要有很大的利益驱动。随着唐朝本身的衰落，遣唐使的意义越来越小。公元894年，菅原道真主政时期，着手废除了遣唐使制度。之后，日本贵族与中国贵族的交往几乎断绝。随着时间的推移，包括饮食文化在内，日本贵族们的各种生活习惯都在旧唐制的基础上发展出了自己的特色，也就是国风文化。直到藤原氏的摄关政治把日本的贵族社会带入了鼎盛时期，国风文化讲究极尽奢华和形式主义，大贵族的饮食方面也同样顺应了这种发展。当时大贵族的饮食文化既要保留中国贵族的礼仪以彰显优雅，也要凸显日本独有的仪式感和注重烹饪的华丽来显示权力地位。当平安时代的大贵族要招待客人时，通常都要举办宴会。你看《源氏物语》中，常常光源氏只是去借宿一宿，主人就要为他的到来举办宴会，这是当时的习惯。宴会上会采用名为高盛的摆盘方式，让菜肴看起来更加立体和豪华。觉得抽象的话，看看现在高级日料店的摆盘就懂了，大体没有变。贵族宴会会广泛的使用鱼类、贝类、禽类和猪肉料理，搭配当季的蔬菜，主食是蒸熟的大米，这样大米会具有一定的咀嚼感，而不至于太松软。这些肉类即使对于贵族而言也是很难搞到新鲜的，需要使用腌制保存的食物。这种技术是7世纪才传入日本的，当时的成本并不低。在这个过程中，日本人把腌制产生的酱汁拿来食用，这就是味噌和日本酱油的雏形。
这种宴会其实是平安大贵族们的日常生活，因为阴阳道的原因，他们几乎不是在接待客人，就是在去朋友家做客。所以在这个平民饿死率极高的时代，贵族们依然维持着从唐朝传来的富态审美。现在看平安时代的绘画，描绘贵族的大多有丰满的脸型和极其华丽复杂的衣服，而描绘平民的绘画则常见恶到以手掩面。贵族时代之后，日本进入武士时代。平安时代几百年后的战国时代，由于作物引进、技术发展和战乱频发，其饮食习惯和平安时代已经有了很大区别。从平安中后期开始到整个武士时代，日本一直在大量开发新田。几百年间，日本人也掌握了更为高效的农业工具和粪肥技术，农作物的产量有了很大提升。到日本战国时代，稻米的受众增加了很多，大部分武士和社会富裕阶层都可以日常吃。不过当时流行的是玄米而不是白米饭，主要原因是玄米的损耗更小，而且更容易保存，而精米的优势在于口感更好和更容易消化，这对于当时的土地生产力而言依然是过于奢侈了。而且为了节约大米，当时自家的米饭一般还是米粥。据说北条氏康、北条氏政都是为了节约大米而长期吃汤泡饭和茶泡饭。而战国时代的农民虽然不至于完全没有机会吃大米饭，但是也只有节日、生日之类的时候才会吃，而且这一顿能吃的大米饭也不多，还需要搭配地瓜、坚果、杂粮等等一起吃饱。日常的话，战国农民依然是靠杂粮和野菜过活。在室町时代后期，日本人掌握了比腌制更有利于长期保存食物的技术，那就是干燥。而且干燥处理后的食物不仅有助于长期保存，而且食物的营养得到了浓缩，特别适合执行军事任务的人。于是这种做法在战国时代普及。当时常见的做法是将蔬菜煮熟再晾干，然后制作成容易携带的形状，或者是直接捣碎制作成饼。需要食用时，既可以直接咀嚼，也可以兑水制作成汤。当时连米饭都有了蒸煮之后再干燥处理的做法，这样制作的干饭可以保存10年以上，是预防饥荒的储备粮食之一。而把这种特色发展到极致的是各种冰凉丸。冰凉丸在不同的大名帐下会使用的材料和制作方法都有所不同。通常来说是用酒和味噌把玄米、荞麦粉等等主食混合搅拌成团，加入其他的高热量、高蛋白配料，然后蒸煮后晾干。大体上一天吃2颗半个拳头大小的冰凉丸就可以补充足够的营养了，这样可以大大提升各种军事任务的效率，因而受到了各地大名的推广。有些大名会在这种饮食效率上狠狠下功夫。据说伊达政宗发明的冻豆腐的吃法，就是通过冷冻和晾干来提升豆腐的保存性，并且他在仙台城下町建造了日本第一家味噌工厂。从室町时代开始，日本鼓励的种植作物除了大米，还增加了大豆。因为味噌已经成为了日本人的日常饮食习惯之一，而大豆是制作味噌的原材料，而且味噌的制作工艺简单，很容易普及，即使是平民也可以在自家制作。不同地区也就出现了各自特色的味噌产品。日本人会形成日常吃味噌的习惯，很大程度上是为了补充盐分。在战国时代，除了冰凉丸和各种营地供应，士兵也常常有吃白米饭团的时候，这种时候就需要吃烤味噌来补充盐分和其他营养。营地伙食也常常是白米饭蘸着味噌吃，这也是大名要注重味噌生产的原因之一。近世日本的饮食习惯又有了很大变化，其中最为突出的是一日三餐。在几个江户简史的视频中，各位可以看出，德川幕府不管是遇上了什么难题，几乎都是万事不决，先甩出一个简约令加一个开垦新田江户改革起手式。这使得江户的正常时期粮食的供应非常充足。江户中期开始，日本人的饮食习惯从一日2餐变成了一日3餐。那增加吃饭次数的前提是得原来2餐时每一餐的量都已经不小了。是的，江户时代正常时期市民是能够吃饱饭的。江户时代各个城市的市民日常吃的是一汁一菜，也就是早上准备好1天3顿的白米饭、汤和腌菜，中午那一顿另加一份小鱼干或者是豆腐之类的。是的，生产力终于发展到了平民也可以日常吃大米饭的时代。在江户和大阪这样的大城市，一些普通市民会在一汁一菜的基础上，每天再多加一份蔬菜类料理。另外，由于肉类的摄入过少，江户市民的饭量非常大，估计江户成年男子一天的大米食用量在700到900毫升之间相当的恐怖。当然，这是城市的情况，江户时代的农民依然以玄米和杂粮为主。
但是能吃玄米已经是极大的进步了，终于吃上了真正适合做主食的主食了。另外，这也是日本江户时代脚气病记录大多发生在江户和大阪的原因，因为吃玄米和杂粮反而能够提供保证维生素 B1 的供给，只吃白米饭的大城市居民反而会得这种病。但是日本在近代之前一直没能发展出自己的烹饪特色，即使到了江户时代，烹饪的方式依然是以煮、炖、烤3种最原始的方式为主。除了自家制作，江户时代的城市中也有很多提供餐食的店铺，这个在江户市民的一天的视频中介绍过了，不再赘述。总之，居酒屋、甜品店、家常餐馆、行动摊贩这些，在江户城中都是有几百家、几千家。外食也是江户市民的一个饮食习惯，简易寿司、烤鱿鱼、荞麦面，这些都是外食最为广泛的选择。不过到江户时代，日本人的盐分补充还是主要靠味噌。在江户市民的生活中，盐是单纯的因为口味偏好而被味噌比了下去，而酱油则是价格很高，难以日常使用。现在一般认为，江户市民的口味嗜好就是咸口。当时的味噌用量非常大，除了一汁一菜的那份汤常常是各种味噌汤。江户市民吃白米饭和蔬菜也喜欢蘸味噌吃，外食的烤鱿鱼、荞麦面这些也会搭配味噌，甚至一些儿童点心都有甜味和味噌味的选择。这种习惯一直保留到了当代，不过主要是在关东、大阪市民对于咸口似乎就没有江户市民那么热爱了。总之，这些就是日本贵族时代、武士时代和进士的饮食习惯，还是能明显看出时代发展的。像是战国遇上了龙虎死磕川中岛呀，江户遇上了天明大饥荒呀，这种地狱难度，那确实会比几百年前的生活还要惨。但是整体来说，日本作为一个社会，大众的生活水平还是慢慢提升的过程。都看到这儿了，别忘了点赞、订阅、hype积分还有硬币呀！我们下期再见。